老哥把一个四条腿的玻璃瓶扔进海底，随后又往里面塞了一块鱼肉，就这样一个陷阱做好了。虽然看着简单，仔细瞧会发现放诱饵的地方是一个设计成只进不出的入口。现在老哥就要测试这个陷阱究竟能不能捕到鱼。很快，强烈的鱼腥味就扩散了出去，一大批鱼儿好奇地游了过来，一下就看到了瓶子里的鱼肉。可奇了怪了，为什么美食就在眼前，中间却有个东西挡着呢？他们围着玻璃瓶左转右转，不知道这是个什么东西，撞也撞不破，绕也绕不开，到底该怎么穿过这个坚硬的东西，吃到里面的食物呢？鱼儿着急地围着瓶子，无头苍蝇一般乱窜。过了一会儿，终于有一只高智商的鱼儿发现了玄机，一下就钻进了入口当中。有了打头的，后面的鱼儿也争相地跟了进去，脑子里什么也顾不上了，赶紧围着鱼肉大快朵颐起来。而瓶子外那些跟丢的鱼儿，就这样眼睁睁看着同伴分享着胜利的果实，而自己却怎么也进不去，一个个急得滴溜乱转，却什么办法也没有。就这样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越来越多的鱼儿被吸引了过来。鱼群围着里面的少数分得果实的同伴，心里一万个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他们能进去，自己就是找不着入口呢？而最开始一波进去吃食的鱼儿，此时也吃了个半饱，看着外面傻乎乎就知道干瞪眼的同伴，也不禁夸奖起了自己的聪明，却不知道正是这份聪明最终会要了他们的命。又过了半个小时，玻璃瓶周围已经鱼满为患了，虽然大多数都进不去，可是现成的诱惑摆在眼前，谁也不舍得离开。中途偶尔有那么几条聪明的鱼儿摸索到入口，悄悄游了进去，继续分食剩下的鱼肉。早起的鸟儿有没有虫吃不好说，但在这里一定是聪明的鱼儿才有虫吃。凭着不懈的努力，越来越多的鱼儿跟上了大部队，纷纷挤进了罐子里。可这时的罐子里已经不太平了，越来越多的鱼儿吃完准备离开，可是很快他们却发现了一个残酷的现实，怎么来时能来，回回不去了呢？明明刚才的入口就在眼前，可怎么都钻不出去了。他们终于意识到，眼前的不是自助餐厅，而是一个要他们命的大笼子。鱼儿拼命地想逃离出去，就像当初拼命地想进来一样。而外面的鱼儿不清楚情况，只看见了里面的热闹，更加拼了命地想进去。就这样，外面的进不去，里面的出不来，俨然一副围城的样子。殊不知这一切都被岸上的两脚兽看得清清楚楚。好在两脚兽此行并不为要他们的命，做完了记录就打开瓶盖把他们放了出去。看完想一想，里面有深意。钓鱼佬往海底撒一罐玉米粒，再添上点碎肉饵，一个窝就这样打好了，不知道能引来点什么家伙呢。你瞧这么多诱饵真是没白撒，很快就吸引来了一堆小鱼。然而这些鱼实在太小，根本吞不下玉米粒，只能围在周围准备叼回去慢慢享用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庞然大物出现了。这条鲤鱼看见这么多的美食，连忙就扭着身体过来暴风吸入，把一边的小鱼吓得一溜烟散开了。不过还没等他独占美食多久，就又有几条大鱼闻着味儿赶来了。这一条条大鲤鱼的嘴跟吸盘一样，把饵料几口就吞了个所剩无几。尝到了这么大的甜头，他们哪肯轻易离开，就这样游荡在窝料周围，看能不能再等到一点大自然的馈赠。却万万没想到，自己对于岸上的两脚兽而言才是大自然的馈赠。一直通过摄像头默默观察的老哥眼看时机成熟，赶紧挂上真正的诱饵，忙水下深井。刚才只是一点玉米和碎鱼肉就引来那么多大鱼争抢，这回正儿八经的大块鱼肉下水，效果更是爆炸级的。刚才被大鱼吓走的小鱼都冒死游了回来，而那一直盘旋在这里的大鱼更是第一时间就叼住了诱饵。本以为这就可以收网了，谁知道大鱼居然给吐了出来，莫非这家伙的智商这么高，知道这是陷阱了？眼看着这条大鱼已经激流勇退，旁边的同伴乐了，大哥走了正好给他挪窝。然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他吃进嘴里后也是立马吐了出来，难不成是里面的鱼钩挂偏了，叫大鱼早早察觉了吗？老哥还在耐心观察，鱼儿那么多，总有啥的。这时候又是一条大鲤鱼冲了过来，这家伙的目标很明确，就是直奔着诱饵。你瞧这冲刺的痕迹，把海水都搅浑了，千万别吐，千万别吐，老哥默默祈祷着。而这条鱼的智商也果然没让他失望，不仅没吐，他甚至还没发现这是个陷阱。这还等什么，赶紧提杆收线，三两下他就把这条金色的大鲤鱼给钓了上来。你看这家伙智慧的眼神，好像到现在也不明白，眨个眼的功夫这是给自己干哪去了，更不知道自己接下来的命运，只能在放葱和放姜当中选择了。谁让他这么大呢？这么一看至少有四五斤了，搞得我也想买点饵料看看能不能也搞上一条这么大的鱼。
看得过瘾，点赞关注，每天带你发现一片新大陆。